千万别把老家小吃开去东北，落地直接被强行同化，亲妈来了都认不出美食魔改伪经典还是封神。不管是老牌特色美食，还是传承100年地道小吃，只要敢踏入东北3省地界，撑不过半年，直接改到面目全非。原产地老板来了，都直接瞳孔地震，站店门口一脸懵，这玩意儿居然是我家招牌菜。四川人刷到东北麻辣烫直接炸了。我们老家麻辣烫是纯红油干拌的，吃着麻辣干爽，一口特别过瘾。你们东北这个分明就是芝麻酱炖菜呀！云南人刷到东北过桥米线吐槽，我们老家原版米线清汤清爽，配菜很少，吃的就是食材本身的味道。你们这边配菜堆得比米线还多，汤底稠乎乎的，完全像一锅炖菜。安徽人看见东北板面都无语了。我们老家板面油少，辣味够，东北这边油多卤汁厚，丸子豆皮使劲往碗里塞，跟大杂烩一样。不光这3样，鱼香肉丝、宫保鸡丁、螺蛳粉、小炒等，全国随便拎一种小吃，到东北全都被改得面目全非。网上为这事吵得不可开交，一部分人说东北老板根本不懂正宗味道，还白糟蹋各地原本小吃。另一批站东北的说，东北改良后的味道更好吃，好吃才是硬道理。真不是东北人故意乱改，而是外地的吃食在东北根本做不长久。东北这边天冷，直接决定当地人爱吃啥口味，东北人的肠胃压根扛不住南方清淡冲辣的吃食。很多人只知道东北冬天冷，却不知道东北大半年都跟冬天一样冷。黑龙江北边漠河、根河那块地方，冬天零下20-30度是常事，冷风一吹，骨头缝里都透着寒气。在东北吃饭，没人讲究精致细品，大家吃饭就认准4样：能抗冻、暖胃、管饱、顶饿。吃不饱不抗冻的饭菜，在东北根本没人买账。反观南方各地小吃，味道清淡，辣的冲，油少，分量小。四川原版麻辣烫全靠红油辣汤，汤又薄又呛人，吃完胃里烧得慌。云南原版米线清汤寡水，就几片青菜，一点肉片，大冷天吃完，半小时身上还是冰凉的。东北人从小到大常吃的都是啥？铁锅炖、杀猪菜、老式锅包肉、酸菜、炖白肉。从小到大习惯油大汤浓、酱香厚重的饭菜，扛不住南方那种直冲